我们看这个动脑21.1啊，他说呢，这是立方体的哈，它放在电场里面，那通过 A、B、C 的电通量多少？我们看哈，你这通过 B 的跟 A 的哈，它的那个电力线等于0啊，所以电通量会等于0。或者是说你用计算的，那这个通过哈 B 哦，就是 B 这个平面哈，它的电通量哈是等于那个什么呢 ？SB 哈，就是1了啊，到的多少呢？到的这个 SB， 但是这两个方向呢相反哦 ，S 的话是什么？是 B 的那个法线方向 ，B 的法线方向跟1的方向刚好垂直，所以这是等于1SB 哈 ，cos 90度，这等于0。哦，那一看的话就知道，通过这个面积哈，它的什么呢？电力线数等于。那同样道理啊，通过那个 A 的电通量哈，也会等于0。好，那个通过 C 的这个电通量哈，因为它的面积的方向跟1是互相平行的嘛，所以是100%通过了。也就是说这个 phi C 哈1哈，这等于这个1到等于 SC， 这两个方向平行嘛，所以答案是1SC 啊。假设呢，它边长是等于 S， 那这样就等于呢1S平方。好，如果呢现在哈，我给它转个什么呢？转个那个45度。那转个45度的时候，这 A 也是等于0。通过 A 为什么？因为 A 的那个法线方向哈，跟 B 的法线方向还是垂直。通过 B 的话，现在的话它没有互相垂直。应该是 B 应该是这个截面。它的那个面积的方向跟1的方向呢是夹多少呢？夹那个45度的。就是说这是1的方向。现在 B 的方向是这个方向，它夹45度，所以我就知道这个通过 B 的它的那个电通量呢是等于多少？是等于1V 这1到的 SB 嘛，1到的 SB， cos 是45度了。所以是1S 平方乘以这个多少呢？这个是2根号，这样子。然后通过 A 的当然等于，通过 C 的话，这也会呢 cos 多少呢？这角度也是45度，所以的话这也会等于多少呢？通过呢这个什么？通过那个 C 的，所以答案都是这个。好，再来我们看看这个动脑21.2，他说现在有一个点电荷在这里，他问说通过这个什么呢？球面的电通量多少？电通量我们知道是等于4派 kQ 的，就是说是那个4派 k 实际上是 H 的，是等于y 1实际上是等于多少呢？4派 kQ， 或者是写成多少呢 ？k 的话是那个电力常数嘛 ，k 的话是等于多少？等于4派 h 等于1/2，或者是 h 等于1/q。依照高斯定理。那 h 等于 q 代表什么？代表那个通过这个面积的什么呢？
电力线数。好，现在的话就是说，如果有一个电荷摆在外面的话，那通过这个面积的电通量有没有改变？答案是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电荷穿过呢整个面积的电通量有一条是进去的话，就会有一条出来。我是同样一条，这样穿过去没有断掉。那没有断掉的话呢，进来的是负的，出去的是正的，所以抵消了。所以最后的话还是什么呢？还是这个什么东西？当然这个电力线不会相交了。反正的话它提供它如果有穿过呢这个面积的话，那就会出来。所以最后这里的什么呢？电通量或者是电力线数这个呢是不会改变的，还是什么 h 等于或者 q 或者是你用那个高斯定理，1到的 ds 因为是它包到的只是这个 q 嘛，所以答案还是 h 等于或者 q。